今天这个视频将给大家介绍一个网页版的 Cloud Code，无需下载安装任何东西，直接在网页上对话就可以帮你开发一个完整的网站、小程序、浏览器插件，甚至是移动端 APP， 而且还能一键部署，让任何人都可以直接访问使用。说到 AI 编程的发展，在过去的1年之内，最火的毫无疑问是 Cloud Code， 但是我发现有无数的人还卡在安装这个第一步，更不用说后续的什么解决网络问题啊、封号啊等等等等一系列麻烦的事情。而且就算解决了，它也是运行在你自己电脑上面的一个程序。那离开了你自己的电脑以后呢，就用不了了。此外，你开发好了以后呢，还需要自己解决部署这个非常麻烦的事情。那有没有一个可以随时随地的访问、开发，并且开发完了还能一键部署的工具呢？有，它就是我们今天要介绍的 Darko。接下来我就给大家介绍一下 Darko 的使用，以及如何用它一步一步的开发一个电影推荐的网站。全程实录，看完我相信你自己一定也会了。OK，Let's go。OK， 我们首先打开 Darko 的首页啊，就这个网址，然后大概的页面就是长这个样子。那后续我们的主要工作呢，就是在这个聊天窗口里面跟它对话，来让它帮我们开发这个网站。在这里我们可以选择模型，像国内的千问啊、GMC7啊这些都可以每天免费使用一定的额度。然后在这右边可以看到还有一个 MCP 工具啊，点进去可以添加各种各样的 MCP 工具，那这个就让整个 Darko 的可玩性高了很多。在这里我们启用这个 Context7 的 MCP， 那这个呢是可以获取各种 API 的最新文档的一个 MCP， 在我看来这个是任何编程必备的一个 MCP 啊。当然这边点开的话，你会发现好像没有太多，对吧？那如果想要更多的 MCP 工具呢，可以点击左下角的这个设置，然后在这边的这个 MCP Server这边可以配置你想要这些 MCP 服务器，像这边 Darko 它有自带很多的 MCP 服务器啊，我们刚刚添加的就是这个。然后这边点击还能上传文件，比如说你有些参考的设计图啊等等，这边就可以通过这种方式来上传。然后在这里甚至还可以导入你现有的一些仓库啊，比如说这边集成一下 GitHub 就可以导入你现有的在 GitHub 上面的各个仓库。然后在这下方还有一些模板啊，所谓的模板呢，其实就是系统帮你精心设置的各种提示词。所以如果你有相关的，比如说开发前端或者是开发安卓 APP 这样的需要的话，你就可以直接使用这个模板。然后在下方有一些具体的案例啊，如果你不知道该开发什么，或者说不知道该怎么来写提示词的话，也可以参考这样的一些案例。OK， 接下来我们就一步一步的演示一下如何使用 Darko 把我们刚刚提到的那个电影推荐的网站开发出来。好，在这边我们直接给它提示词啊，就这个。那这个提示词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我可以通过文档发给大家，大家私聊我就好了。好，模型的话我们选这个 GMC7， MCP 的话我们选中这个 Context7。好，模板这边呢我们不选任何的模板啊，我们就直接在这边用提示词开发。好，提交。OK， 可以看到 Darko 这边在帮我们来开始干活了。然后在这边可以看到有一些 tab， 这里面可以看到有一些，比如说当前在执行的哪个命令，还有像这边它是帮我们列了个 to do list， 在这边的规划可以看到，这边的 shell 呢就相当于是我们电脑上面的一个终端，那它这边就是比如说运行这个命令的一个日志。然后在这个规划页面还可以看到当前的这个进度，可以看到它已经完成了这样的一些任务的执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编辑器你可以看到它这边帮我们生成的这些文件啊，你都可以在这边可以看到，比如说这个 package.json 啊，可以看到它用了哪些依赖。然后产物呢是最终它生成的产物会列在这边啊，这个待会我们可以看到。好，我们等一下它整个执行的过程。OK， 差不多几分钟左右 Darko 就帮我们开发好了这个网站啊，可以看一下右边的这个，我们可以开一个新的窗口，然后全屏的看一下。好，大概就是这个样子。整体来说我觉得还可以的，就是整体的你看这边正确的显示，所有的这些数据它都是从 TMDB 来去实时获取的，而不是它生成的 mock 数据。然后我们来点一下这个啊，比如说这个我们点一下喜欢，然后呢你可以看到点完喜欢以后呢，就按照我们的要求，就是把它从那个列表里面消失了，然后呢重新推进了新的。好，比如说这个我们点一下想看，好，可以看到它这边正确的标志了这个。然后喜欢里面，好，这里出现了我们刚刚喜欢的电影，然后想看里面这边也有啊，这边我们也点一下喜欢，然后点击以后呢，可以看到它这边会跳到豆瓣的这个搜索的页面，但是我鼠标移出去了以后呢，它这边并没有相当于动画效果并没有复原，那我们让它给优化一下。当我的鼠标移动到电影封面的时候，呈现放大动画效果，离开以后效果还原。好，提交，我们让它给我们改进一下。好，可以看到它这边在做进一步的这个优化了。然后这边的产物我们可以看到，刚刚我们说过的，就是在这边会列出来我们这一次绘画它产生的那些文件，这边也可以下载。
好 ，OK， 它这边提示完成了这次优化啊，我们来看一下效果。好，可以看到它成功的帮我们实现了这些优化。下一个优化呢，我们让它就是像这个喜欢跟想看的这两个图标，我们让它鼠标移动上去以后才展现，然后正常情况下不展现。好，我们跟他说，喜欢和想看两个 icon 只有在鼠标移动上去才显示，正常情况下不显示。好，提交。OK， 它现在在帮我们做下一步的优化了。OK， 可以看到它这边帮我们又提示开发好了，然后呢，我们刷新一下，然后可以看到它正常情况下这两个 icon 是没有显示的，然后我们移上去以后呢，这两个就正确显示了，所以这个功能也是帮我们优化好了。那下一个优化呢，我想要让它把这个导演跟演员包括评分一直显示在这个封面上面，而不是等我鼠标移上去以后它才显示。好，同样我们可以让它在这边进行优化，评分、导演和演员信息一直显示在封面上，而不是等鼠标移上去以后才显示。OK， 提交。好，它现在在帮我们做下一步的这个优化了。OK， 很快大客就帮我们迭代升级好了，然后我们来刷新看一下。哎，没有啊，好像没生效啊。我感觉他是误会我们的意思了。他这边写的是未悬浮时这些信息不可见，只有鼠标悬浮到电影卡面才会平滑显示，所以他这边是误会我们的意思了。然后我们再让他更正一下吧。我的意思是，鼠标未悬浮在卡片上面的时候，这些信息也要可见，而不是只有鼠标悬浮的时候才展现。提交。好，希望这一次它能够改对。OK， 很快Darko就帮我们完成了这一次的修改，然后在这边可以看到这边演员、导演的信息都可以正确的展示了。好，所以这次的修改我觉得还算是能够正确的完成。当然，接下来大家也可以再对它进行进一步的，就是大家想要的一些修改。那到这里为止，我觉得这个网站可以说已经是差不多了。然后如果大家想要把这个网站分享给你的朋友的话，也可以直接这边复制链接，然后发给他，他打开以后应该就可以使用这个网站了啊！钢铁侠这个必须点个赞。OK， 成功。OK， 以上就是对Darko的介绍，以及用它来一步一步开发一个电影推荐网站的全过程。可以看到整个过程的开发和迭代都还是比较顺畅的，所以我觉得Darko最大的优势呢就是轻量级啊，用完就走，你不用费尽心思的安装各种东西啊，处理各种环境啊等等麻烦的问题，而且你随时随地可以回去啊继续你上一次的工作。对于初学者想要快速的上手，以及一些中小型的项目想要快速的出原型，我觉得都是非常合适的。OK， 以上就是这个视频的内容。那如果大家对于Darko感兴趣的话，可以收藏一下他们的官网。最后别忘了点赞关注，我是昌哥，我们下期再见，拜拜。